者中智海台北报道，林志玲与言承旭之前遭中国网友在322绿鹤立党逆婚，情缠16年终于迈向尽头。随著林志玲一爆出秃秃照片韵味，更让这波逆婚传闻炒热到最高温。昨甚至又爆出一组林志玲婚纱照，不过林志玲提出不在场证明，先前一说要工作，昨工作照流出，他赴欧洲为2018周欧洲保设计大赛替中国品牌站台，他穿着紫色小洋装，但网友发现藏不住秃肚。另一组照片则是他与男模台摄婚纱风格广告，浪漫唯美，让网友大赞他是最美的新娘。林志玲婚纱风格广告侧拍，翻摄千年珠宝，林志玲婚纱风格广告侧拍，翻摄千年珠宝，林志玲中曝密婚后现身秃肚，翻摄微博，